有观众问说，买这种条形音箱 Soundbar 可不可以只买一支就好，不要买那种有附上无线重低音的套组组合？因为重低音其实都会有点体积，摆在家里面会觉得有点大，占空间。那我的建议会是说，如果今天你的预算在2万块以下，那我建议你还是要买那种有重低音的套组组合哦。因为2万块以下的单支 Soundbar， 它们的低音都比较薄弱，所以今天不管是看电影或听音乐，我觉得这样的一个音色并不能符合大多数人的期待。但如果今天你的预算来到25000元以上，那我觉得这时候你可以开始考虑看看单支型的 Soundbar， 因为在这个价位带，其实都是各家品牌的一个中阶或是高阶的 Soundbar 产品的。那他们在单独使用的时候，我觉得低音是符合某些人的期待。但如果你喜欢看电影或听音乐，就是听一些比较电子的音乐，那我建议你还是要加一颗重低音。所以最后记得，如果今天你是买入门价位带的 Soundbar， 我建议你还是要加上无线重低音去考虑哦。